桃市政府104年起推动法律行动专车服务，提供偏远行政区的民众法律咨询服务，广受好评。今年服务的范围更加扩大了，和彰化县府合作，将受理两县市跨区案件，让两地的民众可以在地申办法律相关案件，并加入中彰律师群，让服务更升级。签署合作宣誓，宣告台中彰化法律专车服务在升级。桃市法制局跟彰化县政府合作，将受理两县市跨区案件，让两地民众可以在地申办法律相关案件，并加入中彰律师群，让服务再升级。这次的话，大会师事实上是连同台中彰化，大家是一个紧密的生活圈，那不限户籍哈，只要是有需要哈，那跨县市的咨询，我们都会同时受理，而且是彼此资源服务。台中市政府104年起推动法律行动专车服务，提供偏远行政区民众法律咨询，广受好评。今年服务范围更扩大，和彰化县政府合作，除了可以异地处理案件外，还有正牌律师随车服务。所以今天特别跟台中市，我们要跨域来合作，也就是说，以后在台中市的彰化县民也可以向台中市的法律服务专车来求助，在台中市民也可以在彰化县来向我们的服务专车来求助。台中跟彰化是第一个有法律行动专车的直辖市跟县市，而且现在都有律师陪同，也就是说加入了律师工会的力量，来帮我们政府部门共同解决市民跟县民的一个问题。副市长表示，跨县市的联合服务也是跨域治理的具体表现，未来希望将服务扩大到南投、苗栗等地，帮助民众解决各种法律的疑难杂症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